带你们尝尝我媳妇做的酱香牛尾能有多下饭。媳妇儿啊，你看看我拿啥出来了？这又琢磨着吃呢，这是。看这两根牛尾巴好不好？这在市里天天嚷嚷就要吃这牛尾巴，回来别的啥先不干，先把这两根牛尾巴掏出来。只要今天吃不上，我跟你说，晚上做梦到这玩意儿，睡不着，根本就。你咋知道的？我昨天晚上就想半晚上没睡着。咋吃呀？红烧酱香都行呗。我看着做吧，我先捡点饭去，这炉子还没点着呢。行。哇，今天天气还挺冷啊！冷啥冷？你不干活怎么冷？干活它就不冷。行，当我没说啊！快点你炉子。你别说啊，这两根牛尾巴还挺大。那你以为呢？这我精挑细选的，还有3根呢，我都没拿，没这个好。给它焯水，牛尾焯好了，给它捞出来吧。看这金黄金黄的，多漂亮！焯好的牛尾，把香料给它放进去，再放点盐、老抽、黄豆酱，直接加热水给它煮就行。行了，让它炖着吧。走吧，跟我出去一趟。干啥呀？去给羊抬点草呀，那草估计不够了。哎，你去呗，我在这给你看着锅。我用你看的锅，你可是给自己会找点差事的。一直跟着我，没吃饱，你俩这不肚子挺大吗？吃饱了。确实挺胖乎，这明年又是一道好菜。走吧，回吧。牛尾炖差不多了，把这配菜给它下。哇塞，这颜色太棒了啊！行了，可炖好了，看看。哎呀，闻着都香呀，快盛上吃。吃饭吧。哇塞，色香味俱全呀，太棒了！来吧，尝尝我媳妇做这个牛尾巴，哇，看着是真不错呀，整口啊！哇，好吃吗？太香了，媳妇儿，这得来个小辣椒了，配上一起吃，香拽了。过瘾啊！挺好吃。我来块大的，真香，看着。不是看着真香，是吃嘴里也香呀，媳妇儿。这土豆也炖进味儿了，看着就是已经上了色了。来一口啊，也不错啊。这种做法真太香了，媳妇儿。就按你这种做法，还有3条那个牛尾巴，我感觉也留不住了。你留着过年吃行不？一口气全吃完它。不是有你在给我做饭，那我天天不都是过年吗？再来一口这个酱香牛尾巴吧，太好吃了，太深得我心了。这下大米饭绝了，来口米饭。这鬼子姜整整。棒啊！